钓鱼小游戏。啊，短，非常短，随便拿，随便拿，随便拿一个。那第一个，哎，扫200不抽你。你快点吧，小孩玩具。行，哎，你换新手机了，哪买的？当然是转转啦。哎呀，小孩玩具。哎呀，对上了，对上了。被惩罚的必须出声啊！哎呀！这个10下。这个好。没。200。500。200。500。800。500。800。 500。我跟你说，哎，你这新手机挺贵吧？我这台华为 Mate 60 Pro 才2200，这价格买华为没什么好纠结的，直接下单了。这么便宜吗？我都心动了。对啊，你看一下就知道，转转上的华为随便都能便宜1、2千。他家这个月还有活动，买2手的推荐转转。你随便拿。这个，哇！哥哥，你蹲下一点。哎呀！哥哥，800。小孩玩具。哎呀！ 2000。我一套啊，你先想好，我一套2000。小孩玩具。哦！哎，2000。不要，不要。小孩玩具。2000。